保护的哈。还能保护的。我也没记起，我肯定在几百年前就说过爱你。我在瓜子二手车买了台特斯拉，才花了9万9。买二手新能源，我推荐瓜子。瓜子最近上了几千台新能源源头车，全是从个人和批发商这些源头来，同样车况轻松省下万把块，错过就亏大了。瓜子二手新能源源头职工更省心。当我假装打扮成你时，屁！哎呦我操！错了吗？你，我还不能凶了，我又没凶你，错了没有？就是他，这个女娃刚才抓了我的手。他骂我，他骂我。咋的？你这个咬我是吧？我这不揍他，再揍他，你妈妈出气了。我没事的，妈妈没有爬出去。不打他，我都打算给你打了。瓜子二手新能源源头职工更省心。